不客气。好，慢慢拿回去哦，小心哦，不急不急。放好，我还有一个东西要给大家。还有哎，开始。这个需要再搅拌，好，我们要搅拌到很多很多泡泡哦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然后再把黑糖倒下去，你先放着。白色的泡泡出来，所以我们要加水跟那个一半，看谁比较好。加油！卷下去。你这样不会，你这样子用它。搅拌搅拌。你手上再跟我说哦，你手上跟我说哦，他们了。油加完之后呢，帮我把盒子放到前面的水槽，然后搅拌均匀了，有看到油吗？油不见了，对不对？噔噔噔，那只是什么？没有这个。很棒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，那你要打还你要加油还是要搅拌？你要加油，好，那我帮你搅拌，要慢慢哦。来，油给老师，给健健老师哦。你很棒啊，你加的很慢，你这样子很棒。慢慢加，这样笨才可以把油吃掉。对对对，好，对对，谢谢。然后用手慢慢把它压下去。对，面粉还可以放进去搅拌。对对对，你可以这样用。面粉就可以，等一下老师会跟你们讲接下去要做什么。轻轻的搅拌哦，然后我忘记了一件事情，面粉加进去之后要用。看不懂，你太高了，你太高了，你知道面粉会撒的到处都是，对，这样可以。让面粉会踩进去。1、2、3，还有4、5、6、7、8。没关系，我们来聊天。按6要去了。很硬的话，我教你一个方法，核桃放在原本的碗里面，拿另外一个碗往下压，它就会被压碎。你用葡萄干那个，你用葡萄，参谋，你不是你用葡萄干那个压。我没有办法，那就把它2个碗叠在一起往下压。用力压，一个就好了，可以了，压，用力压，往下用力。有碎掉了吗？有吗？有啊，应该可以啦。的话也没关系，你慢慢来，搅拌均匀之后再到后面来。你好了，你动作超快的。全丢下去，快点！还有红萝卜，你留一颗，快点，在等你了，不要呆着想偷吃。还有红萝卜，快点！有啊，好，你穿裤啊。全下去吧，你全部倒下去，这样太慢，你整个拿起来倒。你看，大家都在那里了，你这样太慢了。所以如果你还没有完成，没关系，你慢慢来，把它做好之后再过来哦。好吧，老师说会讲2次，那你慢慢来。看得到我在做。老师说会讲2次啊。好，你留太多了啦。今天的胡萝卜面我已经完成了。还有你一个人可以吃2个啊。对，如果有多胡萝卜汤匙都是可以用的，因为刚刚都是这里面有胡萝卜。好，搅拌均匀了就可以用汤匙把它刮到很可以的。好，一只手拿一只汤匙。弄出去的话，我们再整理就好。来试试看，一只挖，没错。好，然后另外一只把它刮下去。哦，那你帮我洗那些东西。很棒哦。看不懂，你这个速度，你用这么远，很容易滴的到处都是哎。这么棒！你这样能用的到处都是，你要近一点。
你站过去一点点。那前面的这个食谱是我们今天做了2倍分量，所以我们今天产量有减半。好，那我们前面的话可以做紫色、粉红色、橘色、红色。今天做什么蛋糕？胡萝卜蛋糕，很棒。好。我这样有点不能拍耶，等一下。好，等一下哦，你看我。多少？老师说挤一圈加中间，挤一圈，然后你那个胡桃放中间，这样可以，这样可以了，这样可以了。然后换下一个，再换下一个，不用再剪了，对对对，你要不要全部先挤完再放啊？你全部挤完再放，手才不会脏啊。它可以做6到8个蛋糕，所以如果有剩下的话，小朋友可以带回家涂在吐司或面包上面。你们这边不能吃东西，但是这个洞洞可以剪大一点，还是要写字吗？对啊，对啊。哦，乳酪酱。对，这是乳酪酱，就是奶油乳酪。你们外面吃的起司蛋糕就是用这个做的。啊，这个酱要冰吗？要冰。对，所以你们胡萝卜蛋糕它下面是不用冰的，但是上面的乳酪因为是起司啊，所以要冰箱。你们可以把整个蛋糕冰到冰箱。你拿出来这边。你们2个看我一下好吗？来，3、2、1，好。几号呢？你几号？慕容，你几号？很好，谢谢你。打卡下班。慕容，拜拜。看我。